欢迎来到肥乐厨房，我是肥乐，每周给你带来欢乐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鱼香茄子。接下来就可以开始准备我们的食材，去掉茄子的头部和尾端，并且削皮。在削皮的时候，大家不要削完全部，这样会失去茄子原本的口感。而如果不削皮的话，将会吃起来非常的硬，也就是口感会非常的硬。然后将茄子切至块，切至块的时候，大家也不要切成太小，因为在焖煮的时候，茄子将会收缩。然后就可以开始准备我们的佐料，将姜切至蓉，然后将我们的小葱头切至蓉，爱吃辣的朋友可以加入指天椒，也是切至蓉，并且备用。然后在锅加入适量的油，并且提高油温，因为炸茄子需要高温来炸哈。就可以加入我们茄子，炸至金黄色，并且备用。来炸茄子来煮我们的鱼香茄子的话，这样才会更加的香哦。然后在锅内加入适量的底油，将我们的佐料，也就是姜蓉、小葱头仔蓉还有辣椒蓉爆香。爆香过后就可以加入我们的肉碎，继续的爆香，爆至肉碎的颜色变成白色。当肉碎已经炒熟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加入蚝油，还有老抽、生抽，继续的翻炒。然后在锅边沾上少许的花雕酒，再倒入清水，这样才能完全的散发出花雕酒的香味，让它完全融入在清水内。然后就可以加入我们的调味料。如果在翻炒的时候加入不足够的老抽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也可以再加入少许的老抽进行调色。接下来就可以加入我们事前已经炸好的茄子，继续的焖煮。当茄子焖至大约7分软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勾入少许的芡粉。勾芡至适当的浓度过后，我们就可以开中火，将鱼香茄子进行翻炒至香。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就这样，一道美味又简单的鱼香茄子就大功告成了。其实从小的时候，我非常讨厌的吃茄子，因为那种绵绵密密的口感。直到我尝试过这一道鱼香茄子，慢慢的让我重新认识了茄子，更加喜欢上茄子了。鱼香茄子技术总结：一，在炸茄子的时候，记得要用猛油炸，这样才会比较香。二，茄子不要过早的加入焖煮，因为茄子是容易软的。